Hello，大家好。那今天我们要打的关卡是我们的轮回逆旋轮回，用我们什么光希腊队，然后当然是有带我们解放的陈妍希，装的妍希哦。那其实听背景音乐嘛，因为那个2年前吧，我认识陈妍希的方式是透过那个电影《那些年》，那所以我背景音乐就放了《那些年》，对，然后让大家回忆一下，可能如果。观众还读大学，可能再去回去看那部电影，可以回想到很多就是高中的回忆啊。然后，如果高中生的话，去看也就可以学一下里面男主角啊什么的，对吧？有些可以学，有些不要学啊。然后不管了，好了，就进入我们今天的主题。对，那其实刚刚看那个片头啊，对，我今天转的真的是非常的烂啊。对啊，就是其实说真的啦，好像戴了光眼镜之后。希腊队，装希腊队，好像真的也不用说什么极限短租啊，还是怎样的，就是可以享受那种高看我的滋味哦，对吧？那其实这一队我带的卡片呢，还有就是我们路西法，然后露娜，然后最重要的一张卡片，还有原意金嘛，就是这张卡片蛮重要的，因为其实我们已经开了光焰系之后呢，是断心珠的状态。那其实，像我们。如果35关或是42关遇到那个木主角，然后就是三鼠盾，然后可能版面上没有三鼠嘛，就是没有火木暗的时候，应该说火水木的时候，对，火水木的时候，我们被打了，那可能就残血，我们还可以开元婴经把暗转成心去做补血。那它元婴经当然还有第二个用处，就是说可以。跟路西法开一个组合的技能，是把对手转为我们的暗属性。那这边已经剩一回合要把他打死，如果没有死，对，还有我们的隐藏效果，陈妍希变出许多光珠给我们这边，天降到了14、15、16combo，那应该就是可以轻松带。那刚刚就说，我们带元婴经除了可以补血之外，就是可以跟我们的路西法开组合技能。然后将敌方的属性转为暗属性，然后并超大幅，就是增加那个克制的效果，好像听说到达3倍是吗？我也没有这么去估计啊。对，反正就是元气在这边真的是一张卡两用，可以当爆发，然后也可以补血，然后它的攻击力当然也是都会被路西法吸走。那路西法这边也可以跟露娜做配，但是应该就是不用多讲了。接下来呢，来到我们47关，47关这边其实也没有什么重点，就是转就对了。然后就是我也是有回去看那个那些人，刚刚在玩神魔之塔的时候，就是因为最近打晨曦嘛的关卡，打晨曦的关卡，然后就是有再去回顾一下那个影片，然后其实真的蛮好看的啦，对啊，就是我观众。想回忆的话，就是应该说大学以上的观众想去回忆的话，就是也是可以去一些网站上面，或是电视也是重播很多啦。我看电视上的，就是可以去看一下。好，接着来到我们48关打鸭王，这边也是没有压力啦，都要六回。那其实，在看那些年的时候，我觉得，那个时候啦，到我们。高中那2年前，然后到现在最大的差别应该还是在那个吧，通讯上面吧，就是通讯的方式啊。从原本那个时候，可能是传纸条，对，传纸条。到我们那个高中，我们2年前高中的时候是，就是传简讯嘛。那传简讯那时候也是要钱的啊，所以大家也是都还蛮珍惜那个简讯的，毕竟也是要钱的，然后讲电话也很贵这样，所以。那个时候其实传简讯应该也算是一个蛮浪漫的事情吧。那现在好像就是也没有在传简讯了，现在是很少在传简讯嘛。对啊，大家都用 Line 啊，或是一些其他的APP 软体。好，那这边来到49关，就是遇到了我们的这个阿提密斯，刚好是遇到暗属性。那其实这边就算遇到光属性也没关系啊，反正我们有路西法那个已经的技能可以开，这边
其实转得很烂嘛，所以转一个连级 combo 出来也没有天降，那这边非常的危险的，但还好我们技能通通都亮好，那就全部开开吧，对啊，全部送给他，反正也快要结束了。好，那这边就是把技能全部都开了，然后开始转，然后这个时候还要再召唤我们的神器出来抢技能。好，那这边就是靠神器先降到了10 combo， 就直接把它带走。好，然后来到了我们的王冠，就是我们的人面怪男，对，已经看到他好多次了。这边再召唤一次我们神器，好，那就把人面鸟给带走了。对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大概到这边喽，然后谢谢大家的收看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